亲友们，观看本集视频之前，再帮我按个订阅跟开启小铃铛吧！各位亲友、网友，新年快乐！古巴传奇英雄卡帕布兰卡，后人称其为西洋棋界的残局之神。然而，卡帕布兰卡之所以能成为世界冠军，不单单只是他那闻名世界的残局功力，论中局的攻击能力，卡帕布兰卡也完全不逊色于同时代的顶尖高手。本次对局选自1913年俄罗斯的一场国际赛，此牌的正是本次主角卡帕布兰卡。此黑的是当时的乌克兰顶尖大师 Феодор Иванович Доскхотимирский。现在就让我们来开始看对局吧。现在白方走起王前兵，黑方回应王前兵，双方开局下的废块下成了西班牙开局。此时黑方邀请主教表态，卡帕布兰卡选择的是不是交换掉，而是选择保留主教，西班牙不要兑换。现在轮到黑色，黑色出奇一次抓兵，白方暂时不保，选择的是换位置，因为黑方随时会被白方先弃后取，是吧？那现在轮到黑色，黑色看到白方换位置，他也选择的是复活主教，先不敲，暂时中心王还很危险，所以先准备也要换位置。轮到白方，白方卡帕布兰卡城堡过来，先给生根。黑方赶走主教，白方后退，黑方站起小兵第六，同时复活白鸽主教，同时给这只义务兵增加好多根。现在轮到白色，白色按照观念走起小兵 C3， 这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准备就要借由小兵 C3 支援小兵 D4， 撼动黑方的中心义务，形成两只强壮白方中心兵。现在轮到黑色，黑色对手碰个主教，卡帕布兰卡保留主教，黑方小兵 C5， 他什么思想？就是想说用 C5 兵跟 E5 兵顶住第四格子，但是卡帕布兰卡早就研究过了，直接强行站起中心 D4。 现在轮到黑色，黑色可就要小心哦，如果黑方选择全部交换掉的话，白方可就未来可以针对这支中心的孤兵做出各种有效打击。于是在了解全部交换掉之后，黑方会有个中心 D6 兵，所以黑方不急，先不交换，而是选择后 C7。 这什么意思？就是提前先给这支E5兵生根，是吧？如果白方兵敲兵，黑方的兵敲兵，皇后可就护个兵，骑士不能敲，同时把皇后到 C7 格子，未来还包含可能城堡准备从低线开始对白方施加压力。于是轮到卡帕，卡帕开始走出典型的西班牙后裔骑士。什么叫典型的西班牙后裔骑士？西班牙开局，未来准备用 C3 兵支援 D4 兵撼动黑方中心兵。那如果黑方不表态呢？如果黑方不表态，那这个 C3 兵就不会动。那 C3 兵不会动的话，那这只骑士该去哪？总不可能去 A3 吧，位置太消极了。于是后人在这里研究中得出结论，这只骑士未来准备往骑士 ND2 做啥呢？准备骑士 ND2， 骑士 NF1， 未来可能往 E3 或是 G3 开始往黑方的王翼进攻。好，了解之后，让我们来看对局吧。现在白方卡帕出骑士，黑方出骑士回弹到 C6， 继续对这个D4 兵做出有效打击。然而卡帕早就评估清楚了，他对这只中心兵继续不理，而是选择骑士往回弹。这什么意思？看起来好像卡帕走错了，因为黑方如果兵敲兵，兵敲兵，兵敲兵，骑士敲兵，骑士敲骑士，后敲骑士，白方可不就损失一只主教吗？看起来这样子，卡帕好像在这波操作中是不是计算失误了？恰恰不然，因为只要卡帕退骑士，如果黑方选择直接交换掉的话，白方不会立刻敲过去，而是做啥呢？先把武器往王翼卖过去。先把武器往王翼卖过去，开始全部人往王翼施加压力，未来再准备慢慢的把这只中心 D4 给敲回去。这样子只要拿到 D4， 黑方的D6兵可就会出大事哦，是吧？所以了解这个概念之后，我们就能理解到，这里黑方敲过去，白方完全不用怕，可以暂时不理他，继续把武器调到好位置，未来再慢慢的处罚他，进而连这只 D6 都会出事了。于是有这个观念之后，黑方他也没有选择立刻交换掉，而是选择先将这只白鸽主教跑来这里给个牵制，想说给个牵制这只骑士就不能动了。而卡帕早就评估到了，他接受，那卡帕接受他走什么呢？小兵 D5。 这手棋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既然你牵制，你十之八九准备就是要往中心蹦过去，那不然我就直接邀请你蹦过来。为什么卡帕要邀请黑方骑士蹦过来呢？因为卡帕就是接受，就算主教被碰，只要主教闪开，他接受，
这支骑士就给你交换掉。不管你是骑士敲还是主教敲，白方都准备要开始一波王毅兵涛进攻，借由这条车线，借由打开的车线，开始给黑方的王毅施加压力。未来准备做啥呢？未来可能准备将骑士翻过去，准备将城堡补过去，准备将骑士翻过去，开始全家往王毅迈进，是吧？这个计划很明显，于是黑方也不敢这样做。然而赛后分析到，黑方其实还是应该接受卡帕的王毅进攻的，尽管知道卡帕准备就要开始一波王毅进攻，但是只要黑方有一只骑士摁在这里，黑方还是有机会试着王毅给你攻，他来攻击后羿，是吧？开始借由 A 兵、B 兵、小兵开始不断的往前压进，试着给白方的后羿施加压力，借由这只中心无敌骑士。然而黑方怕了，黑方怕了白方的王毅进攻，于是黑方这里没有选择交换这个骑士，而是选择换位置。那黑方换位置，白方就继续造计划，逼着你黑方做抉择，就是在问问黑色要不要接受一波王毅进攻，互相伤害。黑方准备打 ABC 线，白方准备打 FGH 线，但是黑方这里一开始没有交换，他后面也不敢换的。于是当看到白方走出这种主教一三之后，黑方也不敢换，不敢被白方有王爷进攻机会，他所选择的是先复活城堡。那既然白方这个骑士黑方迟迟不敲，那黑方这个不敲，白方也就不给他敲了，直接选择主教交换骑士。那这样子一波交换之后，现在如果黑方敲的话，白方就完全可以选择后敲了，是吧？不需要再使用兵敲了。那现在轮到卡帕，卡帕选择的是小兵 A4， 开始试着撼动黑方的 AB 兵。就让黑方想从 AB 兵爆破，白方卡帕就先破坏黑方的 AB 兵兵链。轮到黑色，黑色他也知道不可能选择兵敲兵嘛，兵敲兵兵形奇差无比，于是黑方选择的是后 B6，用后护格兵同时亮开宝，同时给这个第四兵生根。轮到卡帕，卡帕交换，黑色交换，卡帕开始邀请这只主教，你要不要表态？问问你要不要表态，你稍早表态还可以给我白方有王前叠兵，但是你现在表态，白方就再也不会王前叠兵了，是吧？而且白方可还是有攻击手段的哦，至于怎么攻，让我们来看下去。现在黑色开始造了计划，想说全家武器往后羿迈进。轮到卡帕，卡帕开始保 C1， 试着跟黑方抢 C 线。黑方骑士往前蹦，蹦个骑士，未来就问问你主教要不要走。如果你想攻王，你就要保留这只白科主教。然而卡帕却不动主教了，把选择权丢给了黑色，走出这种小兵 B4。各位棋友，你们这里不妨暂停一下，来思考看看，到底黑方乌克兰选手这只骑士是要交换这只主教，还是要往这个 A4 C3 格蹦过去，成为一只无敌好骑士呢？各位棋友，你们有想到了吗？其实这里黑方的最佳抉择是应该换掉这只主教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如果不换的话，就像实战所走的，黑方就是想要走出这手骑士到 C3 格子，于是他没有换。但是一旦他不换这只主教，这里卡帕就为我们演示一条非常强悍的观念。什么观念呢？各位网友听清楚了，当终局局面下，双方如果是异色格主教，谁先攻击谁就有较高的攻击成功机会。为什么？因为异色格主教先攻的人，对手的不同的格子，他的这只主教就很难防守了，是吧？于是卡帕用上这条观念，开始主动发起异色格主教进攻。怎么做？他先走出这手宝敲宝。为什么他要先宝敲宝？因为他想先给 C8 宝没根，然后准备一手强行一五爆破骑兵复活白格主教。这里如果黑方傻傻的兵敲兵的话，白方可就要后 F5 抓个江沙格，或是抓个梅根堡，是吧？异色格主教率先进攻，攻击成功几率超高的。于是黑方也评估到不敢敲兵，于是想说赶紧顶个小兵 G6， 然而卡帕趁胜追击，小兵 E6。 各位，
这手E6可就凶了。黑方如果选择兵敲兵的话，白方可就要后车4。是吧？黑方因为是黑格主教，不是白格主教，异色格主教先攻方有太多的攻击可能性，成功几率大大提高。于是黑方这里也不敢选择兵敲兵，所以选择的是赶紧将宝回家防守着，想说可以延缓白方的攻击速度。但是卡帕趁胜追击，骑士往前翻，开始将全家武器投入攻王行列，配合这只异色格主教、白格主教。现在黑方的白格、白格、白格都是这只主教的攻击范围了。轮到黑色，黑色现在也不敢敲兵，稍早模拟过了，因为白方只要后车4。黑方想说，如果赶紧站起来也没效果，白方可就要强行主教炸兵。利用异色格主教先攻的特性，先攻的特性，黑方的白格全部都漏了，只要漏了，白方可就顺势一个皇后打王，然后再强行补骑士。各位看到这个局面，你们觉得黑方是不是就算活着也很难军事活着，顶多是大劣势活着了，是吧？白方还可能干嘛？还可能准备保 A3， 还可能准备保 G3。于是现在黑方很无奈，他也不敢兵敲兵，所以黑方所选择的是后兵7。他什么思想？他想说利用兵敲兵，兵敲兵好像可以换 Q， 赶紧把白 Q 换掉，换个白 Q， 白方的攻击不就缓了吗？但是白方卡帕才不会给你换 Q 呢，白方卡帕这里又走出好棋了。各位棋友这里不妨暂停一下来思考看看，各位棋友你们想到了吗？骑士又往前蹦，这什么意思？又是利用你的白格子漏洞，你的白格子又被我的白格主教给利用了，是吧？如果你敢小兵敲骑士，白方就利用白格子，你黑格主教不能守白格，黑方就瞬间被打爆了。于是这个骑士往前摁，黑方根本不敢敲骑士，那黑方就想说用兵敲不是牵制吗？但是这个牵制是假的，因为白方只要兵敲兵，兵敲兵黑方不是可以换后吗？但是黑方也不敢换，因为骑士在这里，如果黑方换的话，白方可就要骑士敲个主教带先手打王，打个国王，再准备把这个皇后给拿回去，那这波操作白方可不就进多一只三分武器了，多这只主教，是吧？所以这里黑方也不敢选择 QQ， 黑方只能选择把后给避开。轮到卡帕，卡帕趁胜追击，一个好棋后 C6， 又是一个引离带抓双。如果黑方敢 QQ， 白方直接敲个主教带先手，再把皇后摸回来，直接多摸一只主教。于是黑色也不敢 QQ， 黑色只能继续防守，走回后堤吧。白方卡帕现在已经评估到攻王现在可能攻不进去，但是借由攻王的过程让黑方的漏洞百出，黑方的 B5 兵是问题， D4 兵是问题， D6 兵是问题。于是卡帕中途换计划，攻王就算攻不下，黑方这个残局也没救了。于是卡帕简单操作，直接骑士换主教，换个主教再把这只兵摸了，顺便碰个骑士带个先手。黑方现在已经掉一只兵喽，是吧？黑方现在无奈，赶紧闪骑士。白方卡帕既然多兵的，就趁胜追击，直接强迫换个 Q。你不换，白方可就要继续冲兵变后喽，是吧？于是对手交换，卡帕简单，直接主教交换掉。未来做啥？未来准备主教支援两只兵，加上城堡，开心的手牵手往前冲变后。现在这个残局黑方已经很无奈，什么都不能做了，黑方试着挣扎走出宝贝吧。白方卡帕很简单，直接小兵一骑，直接强行变后，黑方最后只能用城堡配个主教加兵了。这波配掉，白方就用这个城堡配合国王把这些兵吃光，只是迟早的。让我们来加快节奏看下去吧。现在轮到了黑色，黑色继续挣扎着，白方卡帕很简单，直接补个宝。其实卡帕也可以直接冲兵，我们知道，然而卡帕很谨慎，他先补个宝准备再冲兵。轮到黑色，黑色继续挣扎着，白方卡帕一敲，对手一敲，白方卡帕一抓兵，
黑方也不敢选择王保兵，因为白方就简单直接变后代打王。于是黑色这里他无奈继续挣扎着，卡帕很简单，啥都不用动，这个不动这个不动这个不动都不急，直接慢悠悠的飘王就好，就问黑色要不要认。但黑色还不认，还要挣扎，卡帕飘王，黑色挣扎碰个宝，卡帕简单退个宝，黑色继续挣扎着，卡帕很简单直接碰个骑士，黑色继续挣扎着，卡帕很简单直接继续冲，黑色还要挣扎，卡帕简单飘王准备碰骑士，黑色还要挣扎，最后一步小兵一摁。对局至此，黑色乌克兰大师看到这里受不了，直接投降。哎呀，